船了！哈哈，登船！哪个？耶！对呀，我们要登船了。上船后最必看的一定就是它的起航表演。起航表演通常会有3场，那最后一场一定就是人最多、最热闹、最欢乐的一场。大家可以根据自己上船的时间决定要看哪一场表演。我们登船了，登船面包。我们在6楼船尾的航海家餐厅，这里都没有人，好棒！我们是12点半登船，飞礼宾航行的第2梯次。上船之后，我们没有去皮克斯自助餐，我们选择的是6楼航海家的点餐制餐厅，完全不用排队，直接吃排餐、牛排、圣代，非常爽。好可爱哦！刷一张卡，好吃，就是红萝卜蛋糕，圣代是吗？对，先从这个开始。好啊。它是奶味吗？它是什么？它是椰子味。椰子味啊！我不喜欢椰子。椰子味。哦不。再来，上船必做的第3件事情，就是趁还没有人的时候，去拍一些漂亮的景点，不然上船之后就会非常的多人，这几天都是人满为患的状态。第4当然就是布置房门，这是迪士尼邮轮传统，大家都会把自己最喜欢的角色放到房门跟大家一起分享。我们在认真布置我们的房间，超级可爱，佳佳姐好厉害哦！最后参加完每个人都要参加的安全演习，就准备出发啦！拜拜新加坡，拜拜。And it keeps me up at night. Air is heavy, holding blood's true, weighing on my lungs. Expectations leave me black. 第1天我们来到的是动画师调色盘这个餐厅，这个餐厅非常的有趣。在开始之前呢，每个人都要画一个属于自己的角色，那等等就会知道这些角色会被施予什么样的魔法。好，谢谢。我们的泡泡人，哇，新真的好可爱哦！香的好邪恶哦！哈哈，我在画我自己的海盗。我都还没完成。好像羊哦，泡泡的。好健康哦，好一朵菜哦。Yes， 一朵菜，很漂亮，就是而且都冰冰的，它感觉是刚从 Dragon Roll， 然后上面有胡烧鳗鱼跟玻璃，看起来好厉害哦。然后我们3个的前菜都是沙爹。大家看看我们5个点了几份主餐。来跟大家分享一下我们点了几份主餐。我们点了1份，他只点1份，是干贝，江江也是1份，是干贝，谢怡珍1份牛排1份鱼，我是1份牛排1份干贝，王是1个咖喱鸡跟1个干贝饭，我们一共有2、4、6、7、8份主餐，耶比。用餐的最后，刚刚画的这些角色都会放上大荧幕，跟其他的迪士尼角色一起互动。名字还会被放上大荧幕哦。我点的是巧克力蛋糕，圣代，他在忙，cheese蛋糕，然后什么杨丽塔的
员人很好动画师餐桌的这个甜点必点，它叫 Chocolate Decadence， 它是戚风蛋糕加苦甜巧克力以及松露巧克力的鲜奶油，非常绵密。然后我们的服务人员人很好，他直接给我们这个米奇头的冰棒。那我在网络上也有看到人家说，你可以直接跟你的服务人员说你想要 Mickey Bar， 那他就会给你这个冰棒。那我自己是觉得没有很好吃，但拍照蛮可爱的。那近期也是我们旅伴 Remy 的生日，所以船上也大家帮他一起唱生日快乐歌。Happy birthday to you, Happy birthday to you, Remy, Happy birthday to you. 晚餐结束以后，我们就到剧院去看第一场主秀。这一趟旅程一共会有3个秀会在这个剧院。第一天的 Disney Sea 的 Adventure 达菲以及 Remember， 那这3场呢都非常的必看，但也开始之后都不能录影，所以就留给大家自己去观赏咯。大家以为第一天就这样结束了吗？没有，我们去参加了 Silence Party， 每个人都戴上耳机，听不到对方的音乐，但是每个人都非常的嗨，所以我们就跟大家一起玩，一起跳舞。大早安！我们今天 dress code 成不同的角色，我是 Moana， 猜猜看是什么？我觉得我应该蛮难猜的。我也很难猜。我们今天要去吃早餐。早安，早餐时间跟大家分享一下我们今天的规划。我们今天早上吃完早餐之后，要先去看一个达菲的秀。他之前好像是在中庭，但是他改到剧院，蛮好的，就2个这样。然后去参加一些小活动、吃午餐，然后拍照，因为我们今天都有 cos。对，然后今天晚上有一个非常非常期待的主秀是叫 Remember， 大家都说一定要去看，他已经把我们在系统上约好了。对，就是今天的规划，就拍给大家看。早餐自助餐，我拿了一个蜜奇松饼，我非常期待，还有巧克力松饼、炒蛋、薯饼跟咖喱鸡，还有一个这种杯状的优格。船上有非常多适合不同年龄层的手作，我们做了这个是用纸折成船的模型，我觉得非常的好玩，而且亲子友善，还可以带回去做纪念。给大家看我的船，厉害。超美，真好看，好厉害！你们看我的，好像小朋友。雷米，很漂亮。今天午餐是皮克斯自助餐，沙汉堡中，旁边有海麦克华斯基，还有我的，好吃好吃，我喜欢这个蘑菇。皮克斯自助餐除了位置很多之外，还有绝美海景，食物的种类也是非常非常多元，吃了各种不同国家的料理，非常的满足。午餐过后就到了我们跟各种已经预约好的角色拍照时间。首先第一个是高飞，非常可爱。接下来是杯面，它的场景也是非常用心，完全是杯面在电影里面仓库的样子。我们还遇到胡克船长的见面会，那江江今天扮演就是胡克船长，有机会互动真的超可爱。那当然在这艘船上最不能少的就是游乐设施，我们把18楼所有的游乐设施都玩遍了。那 App 上都是没有办法预约的，所以云霄飞车也需要现场排队，我们大概排2个小时左右。我觉得比网络上大家形容的更可怕更快。面对整个海景也是非常特别好玩，以前从来没有这种经验。
办的是某啊啦，超级大的，没错，我们是他的朋友，嘿嘿，这边另外一个第二摄影棚，天气很好哟。好，那期待 Mesha 分享美照给你们呀。今天的晚餐便是夕阳，超漂亮，真的。然后今天大家吃了很多蔬菜，我点蔬菜，江江也是点蔬菜，蟹也是点蔬菜，洋葱汤跟饺子，洋葱汤有点小咸，然后蔬菜还蛮好吃的啊。我们的牛排看起来超级厉害，那个火山看起来也超厉害。然后他们两个是点鲑鱼，然后我也是点牛排。皮克斯餐厅晚上的夕阳搭配非常好吃的乐野牛排，我真的觉得太幸福了。最后晚上10点半，我们在18楼漫威甲板看《狮子王》主题的烟火，很近的烟火搭配《狮子王》的特效，非常震撼。晚上快要12点，准备出门装睡的时候，发现楼下竟然在开派对，我们当时加入啊！这艘船永远都这么有活力，这么开心。我微信借我的耳朵。今天是第3天，燕麦粥很酷哎。我觉得很像西方版的小米粥。哎，确实，是它是甜的吗？它就是粥本身没什么味道，然后可以加糖跟葡萄干。大家猜看这是什么？是法式吐司、薯饼跟欧姆类，然后它的漂亮船是儿童餐的 melon boat， 像melon。还有它的草莓，对，草莓 cake， 草莓很大。鲑鱼贝沟，好赞啊！现在来看蒙阿娜的表演，我们坐在的位置非常好，给大家看一下。在这边等蒙阿娜的表演，然后这边是船尾，非常的漂亮。还好没有到太热，我觉得蛮凉的。表演之后呢，我们到电影院看最新的莫阿娜真人版电影，非常好看，你们一定要去看。最后我们中午呢来到的是莫阿娜主题餐厅吃海南鸡饭，也是很好吃。今天下午呢，我们预约的是米奇跟米妮的拍照活动，必拍吧，都来迪士尼游轮了。
最后一天晚餐，我们来到航海家餐厅，这个是会有角色出来互动的，真的很可爱。My body knows there's a burn on the words of a page about to turn. And I say to myself, hey, gotta calm down, gotta cool it, okay. 最后一天晚上，我们逛了所有的礼品店，真的很可爱。他们把这个毛巾变成大象，大家一定要留时间给购物。然后在开会的时候打开，然后上班就好可爱。最后，我们在电梯里面看到这些复仇者联盟的人，就知道我们等一下要看什么样的表演了吧。Question for you: If you could hang out with any Avenger, who would it be? Captain America. Excellent choice, and you're dressed for the occasion. Can I get your shield to the camera, my friend? Boom, that's right. Round of applause for my friend.